关于心梗的前兆，您知道多少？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老安。12月5日，著名演员杨洪武先生呢突发心梗离世了，年仅58岁。冬季啊是心肌梗死的高发季节，每当入冬时节呢，各大医院的心肌梗死卒中的患者啊就会明显的增加，中老年人呢更是高发的人群。因此啊，了解心梗，救人救己。今天呢，老安就给大家讲讲预防心梗的方法以及啊心梗的前兆。最新研究指出呢，平时适量吃花生有助于啊防止动脉硬化，能够有效的降低心脏病和脑卒中的风险。这小小一颗花生里面所富含的单不饱和脂肪酸和多不饱和脂肪酸呢是心梗的克星。因此啊，常吃花生的人死亡风险会比一般人啊低很多。冬季呢，室内外温差大，忽冷忽热，容易啊伤害血管，引起心肌梗死。冬季预防心梗，重中之重呢，就是要做到避免反复的冷热刺激。因此啊，中老年人呢，一定要注意以下几点。第一点，外出的时候注意添衣保暖，戴好呢口罩帽子。第二，喜欢运动的老年朋友啊，最佳的室外锻炼时间为下午的3-4点钟或者呢晚上。因为啊早起温度更低，而且啊上午6点到12点呢交感神经的活动增加，冠状动脉张力增高，最易诱发心血管疾病。做好平时的预防工作以后啊，如果还是出现以下的这些症状呢，就可能是发生心梗了。第一个症状，突然之间剧烈的胸痛或者胸部的憋闷，有呢濒死的感觉，而且啊疼痛的时间持续超过15分钟。第二，突然出现呢心慌、气短、恶心、呕吐、面色苍白，还有啊烦躁不安等等。第三呢，出现原因不明的胸背痛、肩颈胳膊痛。第四啊，肥胖、患有三高而平时啊又没有上腹部不适的人呢，突然出现胃痛啊，需要高度警惕。如果您有以上的4种情况中任何一种，都是啊您的身体在向你报警，耽误不得，一定啊要尽早就医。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建议您啊分享。想第一时间观看老安更新的养生内容，请点击订阅按钮，同时呢请点一下右边的小铃铛，这就是您对老安最大的支持。科学养生，关注老安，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